今天又要做一个巧克力的蛋糕，这个蛋糕有一层夹心是要用到巧克力奶冻的。现在开始来做奶冻部分，除吉利丁以外，所有的食材去小火加热。这边在做甘辣许，这边在做奶冻，煮滚了离火。做甘辣许的温度不能太高哦，太高了容易水油分离。甘辣许也完成了。奶冻在温热的时候加入泡软的吉利丁片，搅拌融合。凉了后的奶冻过滤到模具里面。奶冻和甘辣许一起放到冰箱去冷藏。现在来做蛋糕，这个胚子是昨晚用新到的烤箱80°烤的，感觉还不错。然后胚子烤多了，送2个给朋友。胚子就这样装袋给他们送去。这是刚刚做的甘辣许，它也凝固了。甘辣许一定要冷藏久一点，再加奶油去打发，要不然这个巧克力奶油会越抹越稀。去冷藏半个小时之后再来抹面。中午饭吃虾皮紫菜汤、煲仔饭。我跟我儿子的午餐。现在做里面的甘辣许，已经完全融合了，晾凉一下再来淋。吃边角料的儿子，好不好吃啊？现在是晚上的7:09，我现在去送蛋糕。